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后面还有更重要的。新闻：平阳关马公司所港里北电5舰队全手保港建造完成，出手拍出着奖文。将为中华民国109年岁次经处零下5月5日
平湖县马公市锁港里北极殿千岁爷头家向老国堂职事前来新路顶敬具向我地国生礼果品之仪，敬祝伊大天顺手5千岁，千秋保驾，木良之神尊简约，千秋保驾应天福建造礼仪，今完成成功，今神卯时出手，时时自有成就大吉大利，保驾款式新颖，令老皇家就牛田柳江河5千岁，伟哉大哉顺手天下，护国为民，江河河海。好济万民，飞行连日，救苦救难，稳站忠心，注定所讲，以处时无灾，百切有情，万民高速，负任将军，港在之地，千岁爷头家，红平心靠手，是现在艺术一同靠手，天运水陆金珠，8空加2，5月5日。3杯美酒合敬平安。